这只海鸥就算吃到胃里翻江倒海，也依然不肯离去。它低着头，张嘴横扫，恨不得把自己当作一台失控的铲车，在沙滩上反复碾压。更夸张的是，每年还有近200万只迁徙候鸟，不惜跨越数千公里赶来赴约。它们拼命张开嘴吞食，可无论如何狼吞虎咽，这片黑压压的食物似乎永远不会减少。这里就是美国加州著名的莫诺湖，远远望去，它平静得像一面镜子。可实际上却是一座名副其实的毒湖，湖水盐度超过普通海水的2倍以上，同时还含有大量碱性矿物质。强烈的高盐高碱环境让绝大多数淡水生物望而却步，可就是这样一片生命禁区，碱蝇却将这里变成了自己的繁殖天堂。而它们之所以能生存在这里，全靠一套近乎作弊般的双阶段进化系统。幼虫时期，它们终日生活在湖水之下，与多数水生昆虫不同，它们并不依靠鳃来呼吸，而是直接通过体表吸收氧气。与此同时，体内还拥有极其发达的渗透调节机制，能够持续将过量盐分排出体外。换句话说，当其他生物被盐分活活腌制时，它们却能轻松维持体内平衡。但当它们完成羽化的那一刻，一切都变了。成年碱蝇失去了幼虫阶段强大的耐盐能力，也无法继续像从前那样在水下自由活动。按理说，这应该成为它们的弱点，可进化显然另有安排。为了能重新进入湖水中觅食，碱蝇给自己造出了一套潜水黑科技。放大观察会发现，它们全身覆盖着大量细密绒毛，外层还包裹着特殊蜡质。当碱蝇进入水里时，这些结构会牢牢锁住空气，在身体周围形成一层气泡外衣。无论湖水有多么强的腐蚀性，都无法穿透这层气膜，接触到它的皮肤。碱蝇这种超疏水结构的精妙设计，至今仍在为仿生材料与防水表面的研究提供灵感。凭借这套独一无二的双重生存系统，以及它们超强的生育能力，碱蝇在莫诺湖中繁衍出密度惊人的庞大种群，同时也精准牵动着整个美洲的候鸟迁徙网络。每当夏季来临，成群结队的加州海鸥降落在湖岸边，它们沿着沙滩来回推进，像推土机一样把虫群卷入口中。对于一些长途飞行者而言，莫诺湖的重要性丝毫不亚于沙漠中的绿洲。富含蛋白质与脂肪的碱蝇恰好是它们最为理想的燃料。只需短短数周，许多候鸟体重会增长接近1倍。它们把能量储存在身体里，为接下来横跨大陆的漫长旅程做好准备。如果没有这些小到不起眼的碱蝇，这条横跨数千公里的迁徙路线很可能会直接断裂。在大多数人眼里，莫诺湖是荒芜怪异的死亡之湖，可对于候鸟来说，这里就是他们旅程里最关键的能量补给站。而碱蝇就是默默维持这套生态系统运转的无名主角。极端的环境没有消灭生命，反而催生出如此精妙的生存智慧，紧紧扣住了整个生态网络的关键一环。